nyavim skuliwa chipanyumi tadi mazanganya ngamtsakata tamahimu sha pafuzi zoma chitoi wanma nchilish pyawa ma tele tsanzo kodi mazmo na mudur nyenga mazi chish pi andi yigis chayna 来，先把赞赞点一下，直播间所有家人们，阿美晚上好，晚上好。阿婆，你躺安住什么地方吗？小姐，你跟住我了，我挂住盖吧。跟住我住。我旁边，没吃饭了吗？怎么说呢？午饭是吃了，晚饭还没吃。晚饭的话还没吃，你们吃了没有啊？晚饭是什么的？我只有这个吃的。阿梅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我路什么卡？我梦我一年晚饭，一年晚饭俺们的了，我心里俺那么个劲，看见的只帮俺们了。不要提，我的声音变了是不是？这里有时候会下雨，然后就会感冒，知道吧？我自从上次在成都有一次说不了话嘛，自从那个时候到现在都还没有完全恢复。今天这么早开直播，因为今天下雨了，然后没事干，刚刚下雨了，现在雨又停了，你们看公路上都是湿的，看到没有，下面都是湿的。是啊，黄山现在哥，你一他妈，你爸电脑，你他你爸电脑是什么的？你爸电脑我就，你我就把这，啊，没什么过他，把这真的充电的他打给。嗯，你得打给他。嗯，其实我可能俺自个在直播的，其实过他，其实不是应该是在直播，这个来临的，啊。今天下雨了，今天下雨了就没事做了。白天还是有事做的，但是刚刚下午就没事了。我就学那个，就像你们说的一样，就当是锻炼嘛，就经常学一些比较简单的那个舞蹈来跳跳来玩，知道吧？直播间一千人了，来，没有把赞赞点的点一下赞赞啊。昨天晚上啊，好多好多干妈姐姐真的私信了我很多很多，我不知道怎么说。真的，昨天有很多姐姐，有很多就是你们都让我，昨天在王菲直播间的打个赞，我看一下家人们。怎么说呢？我现在提王菲呢，主要的啊不是什么不好的，我就是。比较好奇，不知道怎么了，不知道到底怎么了，然后也挺那个啥的。你们在的打个赞，我看一下公屏上打个赞，我看一下。喂，还没吃饭了吗？还没在。都在是吧？因为以前呢，因为以前呢有很多很多的就是包括红红姐也在嘛，就是你们都让我去找王菲，都让我就是想让我去找什么的，但是呢我自己觉得我昨天白天的时候我是开了直播的啊，白天的时候我是开了直播的，我自己觉得就是我这样子过去不太好。然后反正我说了，但是你们呢就一定要让我去什么的，所以我昨天就在直播间，本来就没有什么联系方式了，我只能去直播间啊，然后看一下家人们说能不能跟他连个麦，跟他说个话，我就想说个话什么的，但是呢不能说了，直播间家人们你们知道吧，就是不能就是哎怎么说呢，
反正昨天你们应该也看到了啊，你们应该也看到了，很多人都想，很多人都想让我去找王菲啊，都想怎么样，但是呢我一直，本来我一直的想法就是跟现在一样的啊，就是王菲只要她不愿意的话，我再怎么纠缠再怎么样也都是没有用的，知道吧？头说话要完整，说话要完整是吧？粉丝不说你，家人们不要不要再说这个事情了，尤其是在其他人直播间，我之前就说过了，不要不要说这个事情，真的。妈，才不给吵小声，你点点点，一公斤的我可没见过那一公斤的毛也不，现在碰到这个没，那莫不是去，你骑车过去，冲上了，嗯。按我一下的几副手，你这画的是啥？六只鸡子，俺们我们吃吃这个。把赞赞点一下，赞赞点一下。反正昨天晚上直播间，有很多家人们都是在的嘛，有很多家人们都是在的，我的话就是很想知道，就是王菲这几天，怎么说呢？我本来之前就想的是，就是不太好嘛，就这样子的话，直到现在，家人们你们也都看到了啊。可能是真的，可能是真的，可能是真的不适合去那个啥，不适合去找他，而且本来我就是已经接受了我们就是分开嘛那个事实，但是后面我看了很多很多的留言，很多很多的留言，然后我在直播也是很多家人们都一直让我去啊，或者怎么怎么样，我就看了你们的留言，我就又把我自己，因为我这个人怎么说呢，我这个人就是一直一直去听你们的，一直去看你们的那些留言，我真的会被你们说服。然后我昨天就想了一天，然后晚上我就决定好，我再问个，就是再问一下那个到底是什么情况。结果我昨天在王菲直播间你们也看到了，我唯一的号就是我的号码，就是现在我在开直播的这个号，我自己要有主见，我自己有主见，因为我的主见就是缘分就到这里了嘛，就没必要那样子了。来，直播间家人们把那三个字打一下，说话都说得这么慢，表还不清楚，头上一句脚上一句，那我不说了不说了。哎，我现在心情很不好，本来心里面想的就很多，都不知道先说哪个事情了，都慌得很了。我的脑子里本来就什么都弄一股你们啊，才不晓得呢，我里一股的直播电一没问出个电么铺西了个，不知是什么的啊，电你们在觉得有关注啥不是记得吗，这个差不多嘛，过
像电磁炉没开大，你那人个不没开大么老总？哦，你是个电工有，你是哪？不只是这么个子，不个少喽。增加了吗？加了加了，我那么不得了么个不不嘛，那子不少了。一次是不的。嗯，有那么多人都没有关注这个号呀，谢谢你们啊，谢谢。你的餐退了没？没有这个的话，我也就是之前我打过去了，但是呢好像没有接收。我现在呢怎么说呢？我只能等，我只能等，就是他处理好的时候，再把这些还给他。但是啊，直播间家人们，这些我没有动，哪怕之前动了的，我都没有，我都补上了，知道吧？我不会动的，这个肯定是要退的。这个肯定是要退的，哪怕我不退啊，都不可能的。这个不退是不可能的，你们不要，你们就是有些啊，有些真的，我可以说是黑粉，有些黑粉啊，最很生气的一点就是，你本来就是跟你爸，就是本来就是跟你妈妈、跟你舅舅一起来，就是怎么怎么对王菲的。现在你们有那么多啊，有接近有100个 W 在你们手里面，你们已是合伙的，你们现在开心了，现在拿着这些去过你们原来的日子就行了，什么什么的，什么本来就是我舅舅我们一起一伙合伙的什么的，真的是。王菲会来找。现在呢，直播间家人们，今天呢，王菲把你害惨，王菲被我害惨了，是不是？嗯，这个我肯定要退。这个为什么不退呢？因为这个啊，是我包括我们这边也是，包括你不是王菲，是一个其他人，我也会退的。你无论是谁，我都会退的。把这狗叔叔。只是我们现在，现在的话，我过去找他可能有点不太方便，啊，手机上退的已经给了，但是呢，好像又退回来了，知道吧？王菲说怕你的家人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但是呢，这个啊，我的家人是我。一有我这个阿梅就已经决定好了我有什么样的家人，所以我这个我确实我什么都改变不了，这个我什么都改变不了，这个没办法啊，直播间的家人们，讨厌的话也没事儿，但是呢啊，我觉得这不是心里话，哪怕是可能不是讨厌，可能是真的有一点点就是没有耐心了，这个是真的。如果说是讨厌的话啊，以前你们知道，以前啊比现在还要严重的时候，他也不讨厌，我知道他是一个很好的人，我也一直都知道王菲是一个很怎么说呢，又大发，然后心里面也是很好的，但是呢人嘛，我觉得每个人都有每个时候的样子，然后包括心里面有一些压力啊，或者是怎么样的时候都会变嘛，都会变，人都会变的。王菲人比三观，对对对，最主要的是我今天还没8点，咱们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，现在接近有2000个啊。因为我平时都是8点才直播，所以很多很多很多的家人们没有来直播间以后我跟你们说一下，以后我可能就在7点的时候开直播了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们这边天黑了，就不能怎么说呢，就不能太吵，知道吧？因为我们这边的人都是睡得挺早的，不像以前我在外面的时候。主要是你家人太过分了，又帮不上王，你又帮不上王菲的嘛。对对对，
就是你这个想法是对的，我也是这么想的，知道吧？这样子想才是对的。慢慢慢。你怀这个不要提了，家人们，怀什么不怀的不要提了，我也没有啊。你们在我直播间都不用提了，真的。你们这样子的话，真的会，我之前就说过会影响别人的，知道吧？哪怕是真的有啊，我现在我说没有嘛，我说的是哪怕真的有，那也是我的事情，我一个人的事情。但是啊，是不会有的，不会有的。谢谢点的关注啊，你们喜欢的也可以点个关注啊，谢谢。没点赞赞的，把赞赞点一下，然后公屏上那三个字打一下啊，那三个字打一下。我们一定要记住，一直播就要动不动打那三个字，不然的话，你们也知道的啊。关注了主播，谢谢谢谢直播间的家人们啊。麦哲为什么签字？怎么说呢？因为当时如果王菲不同意的话，我怎么样也不会签。然后王菲也同意，然后王菲也一直给我打电话，一直说就是，只要我们这一次那个了的话，以后你就跟我一起去外面过，怎么怎么样。然后我当时我也想的是，就当是我这辈子啊，就是以后再也不回这个家，以后再也不认你们，就当是我这些年啊，你们为了我好啊，你们把我养得这么大什么什么的，就当我还给他。